我们的本来面目是谁？ What is it？ 身体啊很瘦弱，笑口常开。Big like black glasses, a scholar bookworm. He is open. He is willing to understand what motivated people to do certain things. 作为菩萨，我是圣严。我在美国啊，最早啊，我只有一个弟子跟了我一起。我跟他讲，我们在物质的生活上啊，但求在冬天的冻不死，平常的饿不死，这就够了。开始弘法的时候，我一筹莫展，没有钱，没有地方住，而要想做的事，没办法做。哪来这么多问题？放下！因为我们心里面的框框，如果你只要我要，你会活得很痛苦。说其实花果山是一个很浪漫的一个道场，不是我们一般讲的浪漫啊，它在创造了一个环境。祝福我们这个世界呢，就在人间能够见到佛果，又在我们人间见到我们的天堂。我觉得师父对于怎么样安定人心、安定社会、安定这个世界，是他一生的诉求。他那个合掌的过程，我感受到一个人是从内心的祝福。我从小就开始发愿心，我只是想把合掌做好。哪个地方有个缘成熟了，我就去。生命的目标需要有个大的方向，作为自己的永恒的归宿。能够建立这样的目标，人生呢，不管是短或长，都是非常的有尊严的。